那 AI 是什么呢？它不是什么美玉仪、代办精灵，也不是 AI 小帮手这类的聊天机器人哦。它是 LINE 官方整合 GPT 4.1打造的全能 AI 工具，能够帮你聊天、翻译、写文案、画图，还能够辨识图片跟整理 YouTube 影片重点哦。用法超简单，直接在 LINE 对话框里面输入指令就能够用，完全不用装 App， 也不用学 prompt 提示词。那重点是它支援繁体中文哦。只不过台湾的 LINE 目前还没有内建这个功能，但也不是问题啦，想要用也很简单，扫 QR code 或是透过日本的 LINE AI 官网就能够开启。虽然是日文界面，但是你放心，想要用中文对话也是没有问题的。而且现在还免费，谁有 LINE 谁就能用。真的试过你会惊讶，原来 LINE 也能够做到这么多啊！如果你想要知道更多的 LINE AI 相关的内容，那么就持续关注我们 Tik 帮的网站文章咯。